欢迎收看今日焦点。昨天我们报道了北京两会召开，突然白天变成黑夜的情况，而这样奇怪的天象在另外一个地方也有出现。5月21号半夜到5月22号凌晨，广东多个地方一夜间电闪雷鸣，突然降下了特大暴雨。完了！广州东南部增城，包括老城区在内的东莞北部遭特大暴雨袭击，势头之猛，雨势之大，很多地方都被淹没了，闪电不下2000次。也有人发视频显示，凌晨2点，暴雨汇集成潮水一样，把道路上的汽车都冲走了。你睇個車，你睇個車，哇，2車，我屌，你有㗎，死啦！哇，車，屌，呢啲好睇啦！有人發視頻說，東莞莞城深夜，一男一女在暴雨當中被大水沖走。也有人说，广东暴雨受灾情况，汽车被大水冲刷叠加在一起，隐约可见有浮尸在水里。人都死了一个啊，这里啊，这死了一个人啊，开摩托车的翻掉了，啊，死了。有人说，死的那个人可能是被电死的。因为很多电线杆是漏电的，也有人说，我有一个朋友和女儿，就是在这种情况下被空调室外机电死了。如果下大雨的情况下，大家在外面行走一定要注意安全，防止有电线搭在水里进行漏电。也有人发视频说，7级大风加暴雨，欢迎来广州看海。民众发布的视频显示，黄水已经没过车顶，有人说满大街都是被水浸泡过的百万豪车。这场千年一遇的大暴雨让多少人欲哭无泪。经过一夜暴雨，广东东莞变成了水城。听说，广东省江门市也受到暴雨影响。这些个挺牛的，像个锅。哦，这地都追焦了，哦，追焦了。之前我们还和大家报道过，4、5月份全国多地被大雪覆盖。2020年4月10号，白茫茫的一片， 2020年4月4日，
又该受。这大雨下的。这么多天降异象，到底在警示着人们什么信息呢？好了，感谢收看今日焦点，我们下期再会。